兄弟们，鱼被偷了，我无奈过上了野外大口吃的生活。这不，户外小溪3年的洗澡鱼最近莫名其妙消失了不少。我无意间查看实时监控，好家伙，原来被这个巨大的猛禽给盯上了。你看那个头啊，估摸着接近10斤了。我开启摄像头对讲，它理都不理，无奈我祭出了最强杀招。你干嘛？哎呦，毫无悬念，落荒而逃。这家伙一看就是保护动物，肯定不能伤害它。但是每天吃几条鱼我也顶不住啊，也不可能一个晚上都盯着监控器。想来想去啊，只能在这里安个窝蹲守，吓着它。现在开始搭建户外别墅，离水面高差30厘米也差不多了。接下来把基础框架做好，底部受力比较大，选的都是大根大根的木材。当然了，一个温馨的家少不了一个对面器。商量好方案后，最后以垂直方向把所有的木材拼接在一起。现在有个问题啊，铺好的木条容易松动，最后想了个办法，类似我这样用小一些的木条压住，这样一来就稳固多了。底部基本上都弄好了，接下来搭建屋顶。当然了，越简单越好，就采用三角形的这种样式，最后把小一些的木条横向固定住啊，整个小屋的形状就出来了。户外搭建野外木屋太折腾人了，好累啊！放松下，商业收集一下材料。其实我也经常在5金冬日里建造小镇，而在这个寒冷的冰雪末日世界，不仅要和全球1亿玩家竞争，还要小心暴风雪和野兽的来袭。幸亏我开局选择优先升级熔炉，这样我只需不断的解救被冰封的幸存者，就能获取海量资源，建造冰雪家园，不断打造强化队伍，还能和其他玩家对决，赢取别人资源。现在小程序和 APP 双端互通，点击左下角直接就能玩。接下来把四周包一下边收口，这样一来看着就不会杂乱无章了。除了收口啊，必须要加一些斜向的受力木条，类似我这样，让屋面形成稳定的三角结构。固定木条的时候，明显结构稳定多了，也没有松松垮垮的感觉。网上经常看到网友在户外使用这种膜，这回终于轮到我了。屋面防漏的话就用它，操作也很简单，围着屋面结构不停的缠绕转圈圈，一定要从下往上才可以，要不然反过来的话，一下雨保准漏水。这一面地形复杂，一会水里一会地上，只好就来我舅舅帮把手，这步很快就搞定了。大门的话还是经典的三角形构成啊，做好基础架子，包一层缠绕膜就可以了，试试效果还挺不错。这边清水的位置光秃秃的，没有围栏，感觉空空的，总有点漏财的感觉，必须加装一个小栏杆。瞧，这样一来不是好看多了。最后再给顶部加一个三角形窗，丰富一下细节。从这个角度看看，确实比之前好看多了。最后再加一层缠绕膜防水，就大功告成了。一切就需要清理卫生，铺上地毯，对面器这里再处理一下，带独立卫生间的温馨小屋就做好了。在野外，这谁看了不迷糊啊？忙着忙着，突然就饿了，来的正是时候。接下来大家沉浸式看看户外第一顿都吃啥。来，粉丝们先吃。一边吃着黄牛肉，然后再看一下洗澡鱼。这日子过得还要女朋友干啥？吃饱喝足，准备睡觉。大晚上猛禽看到我这架势啊，估计会心虚，估摸着不敢再来偷吃我家的洗澡鱼了。